澳网公开赛，中国女子网球好手李娜24号以2-6击败了莎拉波娃，第三次闯入大满贯的决赛。中国球迷为她呐喊加油，更为她的优异表现鼓掌祝贺。比赛进行到1小时33分，李娜二发，莎拉波娃反手回球落网，李娜以2-6完胜莎拉波娃，挺进澳网公开赛女单决赛。李娜第三次闯入大满贯赛决赛，让中国球迷兴奋不已，纷纷通过网络为她鼓掌加油。更多球迷、球评则看到了李娜自2011年法网夺冠后，蛰伏600天辛苦训练的成果。经过魔鬼般的冬训，李娜更改了发球动作，心里也成熟了许多。我觉得李娜也挺不容易的，而且呢，就是按照年龄算，在这个时候能拿到这成绩，我觉得确实付出了很多东西。李娜现年30岁，1999年开始做职业网球运动员，比赛前世界排名第6。那你今年的目标不是进前3吗？然后我觉得，照这状态下去，肯定会实现这个目标的。李娜是亚洲第一个获得大满贯冠军的网球选手。2011赛季2次打入大满贯决赛，并拿下1亚1冠的好成绩。下一站，李娜将在26号对决白俄罗斯女将艾瑟兰卡。新唐人记者任浩综合报道。